在开始影片之前，先和邀请我参加他乔迁派对的朋友 G 表示不好意思，因为个人的安排无法到他新公寓同乐。还有向邀请我一起参加活动的朋友 R 表示歉意，因为打完第2剂疫苗的我整整在床上持续躺了1个星期，到现在仍旧还未完全康复。再来的影片会分为2部分，第一部分将首次尝试以 vlog 的形式呈现，包含在疫苗中心的情况，以及注射完疫苗后回到住处一开始的反应。第二部分则会和大家说明打完2剂疫苗后我身体和心理上的变化。Salut, c'est Cynthia 大苗。若您第一次点进来，这个频道主要是由法式生活迈入第5年的台湾穷书生和法国的2、3世。若您对这类主题有兴趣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您每周就不会错过新影片。让我们开始吧。当初预约第1剂疫苗是因为在台湾的家人们都已经打过第1剂了，再加上快开学不确定是否现场授课，有得赶鸭子上架，赶紧在某个周日预约下个周3的第1剂疫苗。就在当天听从亲友们的建议，开始每天喝维他命 C 发泡锭。这边稍微介绍一下在法国预约疫苗的情况，基本上您随时都可以预约，平日几乎每隔10分钟就有一个时段可供选择。当时我预约第1剂疫苗时，线上预约平台 Doctolib 还未开放自由选择疫苗的选项，只有分为2个区间。第一个区间是12岁到54岁的民众，只能选择 mRNA 疫苗，而我被安排施打的疫苗是 Pfizer， 在台湾称为 BNT 跟辉瑞。第二区间则是55岁以上的民众，主要会被施打 AstraZeneca， 也就是台湾所称的 AZ 疫苗。话又说回来，因为听说打疫苗前需要有充足的睡眠，所以习惯小熬夜的我又特别提早到凌晨前就寝。虽然都不停告诉自己不会有事的，但前一天晚上就是睡不着，翻来覆去在床上煎鱼很久，最后才合眼。心理上除了控制不住的紧张外，身体上基本上没有什么状况。注射疫苗当天是那阵子唯一的雨天，到疫苗中心时比较狼狈点，反而是我在填写表格时和柜台有稍微聊到几句，有比较放松一点。然后进到疫苗中心时，因为有其他预约的民众，所以很快地就被医生带领进入小隔间施打疫苗。可能是因为要施打的是第1剂疫苗，若身体已经有产生抗体了，其实不用施打第2剂疫苗。这时医生为了确认我身体内是否已经有产生抗体，也就是说为了确认我是否已经得过新冠肺炎，一旁助手就拿起我的左手中指扎针取血样。这部分的痛感比打疫苗还痛，不过也因此转移了我一点注意，反而打疫苗时未有太大感觉就过去了。然后医生带我到一旁的座位区，说需要等候15分钟，确认我身体不适即可离开。
因为疫苗中心有开冷气，整个环境很舒适。我就在现场待了30分钟，待好待满，还心情很放松地和朋友传讯息聊天，身体上也未有任何不适。当我回到住宿后，就开始狂灌水。然而就在注射第1剂疫苗后的4到5个小时，左手臂就慢慢开始发紧，举不太起来。这种情况持续到隔天最严重，连上厕所的穿脱只能用右手。但过了24小时后有慢慢好转，到第3天就基本上与之前无异，还能自行准备午餐呢。听说注射疫苗后的4到28天是观察期，而我就在第28天时感觉到心脏有点怪，心跳也有点快，但都在心率每分钟60到100下的正常范围内，所以推测可能是因为心理上担心第2剂疫苗施打后所产生的副作用可能会高于第1剂疫苗而高度紧张的关系。而就在这样心理影响身体的情况下，预约了第2剂疫苗。这次预约的线上平台 Doctolib 则已经开放可以自由选择想要施打的疫苗，但仍保有建议疫苗施打的选项。当天其实心情都还蛮愉快的，也比注射第1剂疫苗前还要来得放松。出门时也发现和上次不同，当天是那阵子唯一的艳阳高照，有夏天高温的晴天。这样的好天气让我鼓起勇气，首次在户外拿起手机进行 vlog 拍摄，就是前面各位看到的那部分。这次注射疫苗前的步骤更加简略了，连填写的表格都采取自助式，并未有柜台人员进行协助。而我预约的时段在现场已经有不少人排队等候。而这次的医生和助手非常可爱，还在诊间尝试用罗马拼音念我的中文名字，现场差点变成中文教学。而这次在现场等候30分钟的时候，而我有留意到我的心跳明显有加快的情况，但身体并未有任何不适，所以就安慰自己可能是心理作用。然而在施打疫苗前高亢的情绪，回到住宿后就整个荡下来了，可以在 vlog 上面看到整个人呈现倦容状态，所以马上就让自己躺在床上休息。没想到这一躺就是躺1整个礼拜，在这期间都有持续灌水和喝维他命 C， 而左手臂副作用的反应也和上次差不多。然而到隔天还未24小时前就有点低烧的情况出现，再后来身体都渐渐忽冷忽热，开始有明显发烧的情况，整个晚上都睡不好，可能又加上月经来，整个症状有加成的效果，也持续有想吐的感觉。等到第36小时后，发烧情况好转，但变成躺下整个腰酸背痛，起床头痛到不行，躺着也不是，起身也不是，就不用说好好休息了。这样的情况到第72小时有好转，整个人也比较有精神，但因为前几天都一直有无法好好休息的情况，或是几乎睡不着，导致之后的几天都在补眠休息，就像养猪那样吃饱睡，睡饱吃。所以其实我也不太确定到底是被卡车撞还是被火车撞，但平时心情还蛮平静的，因为也知道会有副作用产生，就平常心去面对。听到这里，您是否会想和大家分享您施打疫苗的经验呢？我再重述一下，本集重点有3：第一，施打疫苗前记得睡眠充足，并保持心情愉悦放松；第二，注射疫苗后补充大量水分和维他命 C， 并多休息；第三，女性尽量避开生理期接种疫苗。最后偷偷告诉你，若您打完2剂疫苗，想学点旅游法语来法国旅游，敬请期待之后的影片内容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。若你喜欢这集的内容，欢迎按赞分享。若你有任何疑问、心得或建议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回见，Salut。